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3月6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民进党台南市长初选的定位民调，确定是3月7号暗时6点到10点半。参选人黄伟哲今仔日选择用走路的方式拜访市场，希望在上届关键的时刻，会当争取市民上大认同甲支持。民进党市长参选人黄伟哲表示，虽然台南市长民调时间是7号，但伫咧这最后48点钟的时间内，依然爱继续打拼，按照着一波一波的行程，伫咧最后一天用走路方式，对早市、黄昏市啊到夜市啊，用上大力量争取着选民的认同甲支持。煎熬，坦白讲，对心急的人是煎熬，对淡定的人是舒坦。好，我们觉得我们是淡定的人，而且诚如刚刚发言人所说的，我们多24小时可以更多的活动，这点这只能说哈利路亚，我们感谢上帝哈。但是不管如何，我觉得其实大家都已经走了将近1年多，至少1年多，多则2年多的时间了。所以说，基本上对于这个选区多24小时，多少24小时，其实对于过去的漫漫长路的努力来讲，差不了多少，但对我们的心情是很有帮助的。就是说，在考前10分钟，我们还是要努力温故知新，好好来上战场。那在民调前10分钟，在民调前48小时，我们还是要更加努力来这个赢得选民支持的心，这点是我们努力的。黄伟哲伫服务处发言人郭国文、副理事甲总常委林义景以及这位议员甲参选人的陪同之下，上午对平安市出发，向前出兵。接下来下午要设到里南黄昏市啊，希望所推出的政见对着台南市有利。暗时啊，会伫咧新光夜市啊来摆票，希望迈向成功。脚步拼3区，脚步拼3区，台南大胜利，台南大胜利，脚步拼3区。咱的新闻连跟采访报道。另外，陈廷辉团队的发言人召开记者会指出，针对黄伟哲的前国会办公室主任詹撇祖指控是陈廷辉团队爱易丰富公司的总经理叶启宗提告一事，认为根本无影无迹。除了已经对詹撇祖提告，嘛要求黄伟哲道歉，并且取消伊的参选资格。这个由周刊所报道，有关黄伟哲、詹撇祖甲叶启中3人超诉所产生的官司纠纷，因为自头到尾甲参选人陈廷辉团队的任何人拢无关系。但是詹撇祖提告叶启中的新闻稿当中，竟然扭曲是选举期间甲特定参选人互相利用、恶意抹黑。对此，陈廷辉定也表示，这根本涉嫌妨害名誉。对外经向台北地检署提出告诉，相关抹黑的事情嘛交予党中央处理，同时要求黄伟哲需要道歉，取消参选资格。黄伟哲的办公室主任曾碧珠，那么他竟然直接没有任何证据，而且明目张胆的栽赃，说这整个事件是陈廷辉阵营这边所抹黑、所这个操弄，那让我们非常的痛心。那这个不是栽赃，什么是栽赃？整个《镜周刊》从头到尾找不到任何陈廷辉阵营团队的任何的一个资料或者是名字。好，所以说从我们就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进行这样直接提告，我们要求我们直接进行刑事告诉状，好，这是我们法院的这个收旨，跟这个检举函，中央党部的印章的检举函，我们都立即马上提告，这样的一个含血喷人的一个指控，我们无法接受，好，那这部分的话，我们希望党中央处理，那么黄伟哲也必须道歉，那么并取消其参选资格。
对着陈天辉定下记者会内容，因为看下黄伟霆甚至要求伊道歉，对此黄伟霆定下发言人库里里表示，既然陈天辉委员已经对詹笔主律师来提告，得尊重司法程序。黄伟霆团队未评论私人之间的诉讼个案，嘛强调台湾人会徛伫正义的迄边。但新闻顾及郭博义采访报道。为了迎接1年1度的妇女节，市府社会局今年除了要让民众看到女性展现自我在生活当中的贡献，也佮运用了充满游戏甲 VR 的体验，带大家实际去感受女性在日常生活当中所受到的性别不平等。社局特别组织目前台南真行的正行街以春娇的秘密日记作为主题来设立5个关卡。体验民众将扮演春娇的假日，一关一关解开妈妈对儿童到成长作为母亲拄到的困难。该体验活动对3号开幕以后，就吸引侪民众来参观。重要是要让大家用轻松趣味方式来找出咱日常生活当中有关性别不平等的现象。虽然说它是游戏啦，可是因为它都会去讲一些我们平常不会注意到一些小细节啊。你会发现，其实我们平常有一些东西，其实对所谓性别是有一点不公平这样。那只是说，因为那些很微小的细节，其实透过那个游戏就会去有一些感触跟体认啦。另外，会场当中嘛设立对买鱼啊到主菜料理的 VR 虚拟实境体验，同时爱伫竞菜时算好成本，认真计较，避免超过预算。对啊，民众的体验，市长李梦燕嘛应邀参加。讲笑认为买自助餐较贵气，来凸显这妈妈的辛苦。在家我从来不煎鱼的，我在这边煎鱼，我觉得蛮有乐趣的。对。然后最重要是说，它好像120块是最高上限。我在这个体验的过程当中，才花了108块。很有成就感。很有成就感，觉得蛮好玩的。妇女就是应该这样子多出来做一些这一方面的体验，然后让自己觉得说生活上多了一些乐趣啊，这样子。今年社区将过去庆祝妇女节有较严肃的会议等形式，转换成轻松活泼的体验，嘛借出鼓励家属共同分享甲参与。所有精彩活动将到3月11号提供民众免费入场体验。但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1807年，全国二场杯冷式网球锦标赛3月7号将伫台南登场，总共有来自全国16县市组队参加。台南市会下晡由2场热美会亲自授旗，一方面除了希望冠军会当留伫台南，另外也将尽地主之谊，欢迎全国地方议会好手到台南做客，以求会友。今年全国议会二场杯冷式网球锦标赛由台南市议会来办理，各议会报名相当的踊跃，总共吸引了全国16个县市议会来参加比赛，将近500名选手甲工作人员来参与。一场热美会下午除了授旗予台南市议会，一方面希望冠军留伫台南。另外一方面，也希望尽地主之谊，欢迎各县市的议会好手来到台南，以求会友。咱已经做好准备，要来迎接着来自全国16县市16县市议会，咱所有的这选手，莅临咱的台南市参与着咱这个比赛。咱希望咱原得到好的成绩以外，咱嘛爱做好着这个接待的主人的工作，互咱所有来自全国16县市，咱的议长、副议长，咱所有的议员，害咱全体的这选手来到着咱的台南市来比赛。除了以求会友以外，嘛希望借这个机会，对咱台南市文化古都会当来甲咱的观赏。来佚佗。比赛估计7号暗时来进行着开幕仪式，甲选手之夜。8号伫咧市立的网球场正式来比赛，9号的下午会来闭幕，也欢迎着市民朋友会当踊跃到现场为议会网球选手来加油。咱新闻联跟采访报道。
全球性的商务组织 BNI 以分享人脉甲互相信任作为组织建立的主要重点。3月30号将第一届伫台南举办第一届国际人脉交流日的活动，希望组织更加侪台南的商务人士做伙创造人脉、创造商机。33年前创立的 BNI 这个国际性的商务组织，3年前被引进到台南市来。并伫咧今年的3月30号，将首次伫咧台南举办大型的 INW 国际人脉交流活动，希望运用人脉分享甲信用的建立，来创造出台南更大的商机。BNI 它其实在全世界已经第33年了。那我们举办这种大型的人脉交流活动，今年已经第13年了。那我们台湾呢，过去其他区域会连续办了4年，但我们台南今年是第1年来办，因为我们今年的人数够多，今年的能量够大，所以我们今年就决定在台南把这个活动办起来。因为一个地区它商务越活络的地方，这样的活动是越多的，所以我们这样的活动就希望能够促进所有人来了解说，所有的商业它都是跟人脉、跟信任是非常有关系的。我们不是靠推销，不是靠喝酒应酬，而是靠信任关系来建立长期有益的关系，然后透过这样的关系来去建立你的商务的机会。BNI 它是全世界最大的商务引荐平台，那它在全世界每1年都会办一次的当地的大型的商务引荐的活动。那这场活动呢就叫 INW， 因此我们这个活动呢就是要来促进所有的商务人士的交流。因此我们这次会结合了各大社团，然后学校的组织来共同来办这次的活动。这届 INW 国际人脉交流活动，预计将会有500位台南市3官学各方面的专业人士来参与，同时要优秀的成功者演讲分享经验，要来创造台南更加欢迎的经济环境。台南新闻网1号张伟忠采访报道。这款节马上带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置晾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一听到百老汇音乐剧《猫》，就要来台南巡回演出，真侪人早就已经在抢票，目前票声只剩2成。上午市府文化局特别邀请2位主角甲市民见面，宣传为3月8号开始，将有6场演出。这出就是美国剧场历史上巡回演出上久的音乐剧，嘛号称4大音乐剧第1个鸟剧。在当前来台南演出以后，3月8号开始将再出来到咱文化中心，而且一演就是6场，嘛互戏迷相当期待。文化局为了宣传，剧中2位主角嘛特别出席记者会，分享因的心情。其中 Bright Little 表示，敢若还是鸟的动作表情的训练8礼拜。When you dance. As a human, you can learn the steps. 他必须要强调是，就是猫剧其实需要很大量的，它有很多的舞蹈动作，但是大家所有的演员都可以把这些舞蹈动作跳得很好，但是最困难的是你要怎么像猫在跳这些舞，这就是最大的挑战。所以他们每一天都要跟着编舞家不停地做训练，即使他演过这么多场次以后，编舞家还是会挑出他们的所有的错误，要他们是像猫一样在跳舞。另外，一位主角艾米特马牛哥教时，将甲观众近距离互动动容。Cut.
Cats is an extremely 猫剧其实是一个互动性很高的音乐剧，所以大家来看的时候会看到很多猫可能从舞台下观众席或从观众席进来舞台。那对2位演员来说，除了有时候观众没有注意，然后猫就在你旁边，观众会有点吓到但又惊喜的情况，对他们来说很有趣。那他们也很享受这样子跟观众一起玩的过程。世界一流的节目，中国台南文化局对啦真专业配合，嘛强烈推荐这出完美的舞剧。我们看到很多机关布景也好，或是他们演员的身段也好，然后歌唱的实力，我想在猫都可以很淋漓尽致的一个看到哈。猫时隔12年再度来到文化中心，而且这次挑战6场，我想应该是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那今天已经正式都在搭台，然后礼拜4在台南就要正式来展开猫6场演出的首场。根据了解，该剧在台南6场演出，目前票箱已经卖了8成，只剩4800到5000座位。文化局嘛希望观众把难得机会，等新闻馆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甲统一社做伙推广基层棒球校园活动，今年一着职棒名次棒球教室。这棒赛事欣赏，台南球场顺利，甲莱恩同乐会真4大主题为主，希望和学校的棒球推广课程会当更加趣味。2018统一狮校园巡回列车正式起航，第一站来到安平义在国小，副市长吴宗营、统一狮总经理苏泰安、职棒选手陈杰宪以及施子谦，甲统一狮的吉祥物莱恩拢来到现场。甲义在国小学生来同乐，统一狮球队除了准备了运动毛巾要送给学生，也准备了职棒明星的棒球教室、职棒比赛欣赏、台南球场巡礼以及莱恩同乐会这4大主题活动，要让小朋友更加熟悉棒球这项运动。非常谢谢苏总经理，还有我们2位优秀的统一狮的球员啊，小朋友今天的心情啊，大家都可以感受得到哈，是非常非常的兴奋，非常非常的高兴哈。除了可以近距离跟我们的球星，讨教以外哈，还可以真正哈是给棒球训练的一盏明灯哦，一个开始。台南市政府跟统一狮长期支持基层3级棒球，那我们今天就是在首度将我们的一个校园巡回的活动来到台南很有特色的一个义载国小来和台南市政府共同扩大举办。那我想透过这样一个活动的一个目的主要是希望让我们台南市市民学生可以从小就培养热爱运动的一个习惯。两位职棒名册也伫咧活动的现场亲自指导学生的动作，并示范正确的挥棒方式，借由近距离的接触，也让更加侪小朋友熟悉棒球这项运动的吸引力，也让棒球的教育向下扎根，并且更加生活化、趣味化。台南新闻网子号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毒品危害防治中心甲中国信托反毒教育基金会做伙伫南门乐港娱乐中心举办反毒教育特展，现场利用互动的科技来让民众体验毒品会造成甚物款的危害，借此来建立民众对毒品的正确认知。近年来，毒品的包装甲形态是愈来愈多元，加上现在毒品有公开性、流通性甲流行性等特色，造成青少年染毒的情形比以往严重。为了唤起青少年甲民众的反毒意识，市府毒品危害防治中心甲中国信托反毒教育基金会伫南门乐港娱乐中心共同办理反毒教育特展。向大众进行宣导。即马这个展览呢，比以前进步足多，所以呢，大人和囡仔拢会使做伙来，咱来认识毒品，伊这个包括毒品的危害，甚至呢，咱的毒品的味道都可以亲身来闻到，做实际的，互咱知影讲啥物叫做毒品，伊的危害是安怎，大家做伙来呢，
贩毒啦吼，就是讲卖互咱入去咱的社区，卖互咱的学校囡仔来接触到这个物件。那我想这个大家呢，做伙烧酒呢，做伙来参观啦。展览用动静态无同的方式呈现，现场包括有模仿毒品气味的旁证，互民众试片，又以影片放送解读成功的案例，由片中的主角亲身讲家己伫食毒解毒的过程甲心情，还有青年学子千万唔通踏入食毒这条不归路。大麻闻起来很像，就是很浓的香水味，就是很呛。就很重的刺激味，我觉得对身体不太舒服。吸毒是很可怕的事，就是可能一步踏错你就走不出来，所以还是不要碰毒品。透过艺术测点甲行动活泼的互动科技，引起青年学子的注意，进一步对毒品相关资讯有更较深的认识。借此也对毒品产生正确认知，彻底杜绝毒品危害。但是，嘉山林根参不到。石鼓文创园区伫2年前推出透明、速度阁真紧的溜滑梯，甲高空垂降等等的设施以后，今年再度推出天堂上的秋千，要互民众伫11楼悬的所在荡秋千，享受脚底美景。哇！你们没有办法往前踩，啊！你踩一下，你踩一下。出去了。这点位置在楼悬的大型田树顶面，有的人是行到叽叽叫，不过有人是真大胆，愈海愈悬，一点仔都袂惊，可以当轻松伫顶面享受高空的美景。本身就不怕高啊。蛮喜欢的。有点恐怖。怎样的恐怖是怎样？是荡的过程当中？没有，我有惧高症啊。对，可是应该是很安全。你们2位而已啊。就很好玩。对，有没有朋友？我脚有点发软。那个荡秋千感觉要飞出去了，所以很恐怖。没有，我怕那个荡秋千就是荡下来的那个瞬间的感觉。这则由石鼓文创园区新推出的天堂上的秋千，会当讲是全台上悬上水的高空田树。这点顶悬会当欣赏离林溪出海口甲大小港山。不过是日时也是暗时，拢真有看头。伫安全防护的部分，要真侪站的准备，游客会当放心。我们做了2道防护措施，一个是人员进出管制区的措施，有一个安全带哈，那一条绳子可以承受120多公斤，然后到座椅上面，我们还有座椅式的安全带，2点式的安全带帮它固定住。天堂上的秋千为26号开始正式营运，每天下晡以及暗时拢有开放体验，民众会当借着这个田树来回忆细汉时的欢乐时光，享受难得的高空美景。但是，嘉山林根采访不到。新闻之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在云的天气，温度19度到26度，落雨几率1成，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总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3月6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